传四巨头需磨合，而不是交易。现在如果四巨头有人发挥不好，可以赢球，不正是四巨头的意义所在吗？关键是磨合好。威少、曼恩、塔克、祖巴茨，不否认四位的拼搏，但是四位没有投射能力的球员，且需要占据大量出场时间。随便你怎么排列组合，快船战胜独行侠这场比赛，哈登的作用完全尽显出来。场上的球权分配堪称完美，而且在面对对方，卢卡·东契奇如雨点般的单打进攻下，屡屡防住对方，将东契奇的进攻扼杀摇篮里。其他球员也是可圈可点。这场比赛，哈登更像一名指挥官。哈登来快船本来就是为了能更好地给两位锋线大拿保罗·乔治和伦纳德分配更合理的球权。这场比赛也见证了哈登那卓越的篮球智商，面对场上瞬息万变的局势所做出的正确的决策，就是现在加强版的布克，当然是无小高手。